山，用過了每個歲月去往返觀看着世間，命裏變化在每秒間，成功可毀於一旦，沉亦看淡，浮亦看淡，塵俗間，用愛解開盼的相處在這空間，遇上少少衝擊就當是等下，求放下是難，能放下是驚嘆，你會有滿意的兩餐。大家必須知道，而家開心最好，無需更好。昨天歸於天數，明天不必去數。今天心中有數。